我就说要抗生素。好，遇到这种状况很多次之后，你就会妥协。哎、欸、哥，最近我去日本玩啊，可是看到有什么食人菌，说去了要小心。食人菌嘛，对，到底食人菌是什么？其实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被创造出来很可怕的名词。大家看到食人菌就以为这感染这个细菌，人都要被吃掉，有没有？其实食人菌它学名是所谓的 A 型链球菌。以台湾医生的观点而言，我觉得是在台湾也很常会被注意到的一个菌种，就偶尔就会发生 A 型链球菌的咽喉炎啊，这个蜂窝性组织炎啊，它是一个其实我觉得算是很常见的一个细菌。那当然日本是这时候突然爆发，所以大家听到食人菌突然很害怕。但其实这是细菌，周遭环境其实常常会有，对吧？人体本身有足够的免疫力，大部分的人也不会有什么事情，所以我是主要是觉得新闻报太大，所以大家会恐慌这样。可是新闻说严重会休克跟多重器官衰竭。对啊，我们先讲一下食人菌到底会造成什么样的一个症状好了，因为它是 A 型链球菌嘛。那 A 型链球菌它最有名会造成就是所谓的 A 型链球菌的咽喉炎，主要会发生在5到15岁的小朋友。咽喉炎是喉咙痛，喉咙发炎，喉咙痛。对，5到15岁是比较常发生的啊，但成年人免疫力比较好，发生率比较低。但是也是有这个机会。然后 A 型链球菌咽喉炎它的特色就是喉咙会痛，然后扁桃腺可能会化脓，然后可能会发烧。那因为它是咽喉炎，所以它跟一般感冒比较大的区别就是一般感冒会有什么流鼻水嘛，会有什么咳嗽嘛，打喷嚏嘛，一般感冒比较会有这些症状。但是 A 型链球菌的咽喉炎它就单纯几乎啦，大部分就是就喉咙剧痛，它其他的那个感冒症状很少很少。所以其实我之前也得过，对，就是我之前有得过 A 型链球菌的咽喉炎，所以我自己有亲身经历，就是真的喉咙很痛，然后你就很奇怪，奇怪怎么没有其他感冒症状，然后后来喉咙真的很红然后后来就吃个几天抗生素就没事了。因为 A 型链球菌它是一个几乎没有什么抗药性的一个细菌，所以基本上医生只要抗生素下的对，下的及时，其实很快就可以治疗好，所以这是咽喉炎的部分。所以假设你今天你除了喉咙痛，你还有其他感冒症状，鼻水喷个不停，一直咳嗽，其实 A 型链球菌的机会相对蛮低的，但是假设你是真的就只有在那边发烧，小朋友就只有喉咙痛，都没有其他感冒症状，赶快带去给医生检查，就有可能是这个 A 型链球菌的咽喉炎，通常下了抗生素就会好了。对啊，你刚刚讲到那个休克的状况，就是假设他真的感染了，就说他咽喉炎哇拖着，免疫力不好，然后又没有去治疗，或是有些人是链球菌造成这个皮肤的蜂窝性组织炎，然后拖着都不去治疗啊，拖久了这个细菌越来越多，去开始分泌什么毒素之类的，它就会造成所谓的休克症候群，然后就会开始血压降低啊，小朋友就开始精神意识开始不清啊，乱讲话啊，肚子痛啊，意识模糊，那疯狂呕吐这些很诡异的状况，你就要小心了。这种状况就赶快去看医生就对了。那为什么食人菌就 A 型链球菌为什么叫食人菌？对，因为其实我真的觉得食人菌这个名字真是太惊悚了。为什么会叫食人菌呢？主要是 A 型链球菌，因为它刚刚讲它其实某一部分它会造成所谓的这个蜂窝性组织炎。那蜂窝性组织炎，假设你及时治疗，其实就好了。因为蜂窝性组织炎其实吃个抗生素也没事。但假设你拖着不治疗，这个细菌越吃越深，它可能就会吃到里面的这个筋膜层就会变成所谓的坏死性的筋膜炎，所以这个细菌会一直往内吃，一直往内吃，就吃掉你的肉，吃掉你的这些结缔组织所以其实我觉得比较好的一个名称叫做嗜肉菌，嗜肉菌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呼吁媒体改名，对，呼吁媒体改名改成嗜肉菌，不要讲什么食人菌，听起来很可怕的细菌很大，一直啪把人吃掉，不是它是如果你拖着不治疗，它是真的有可能会去开始去吃掉你的这些结缔组织，吃掉你的这些筋肉。所以造成所谓的坏死性筋膜炎我觉得一样只要我发现皮肤有红肿热痛，赶快就医检查，下个抗生素大部分吃一吃就痊愈了。所以我觉得以 A 型链球菌，以医生的角度，其实并不是那么难治疗的一个细菌。因为我们怕细菌什么？我们其实怕细菌的抗药性。譬如说这个医院里面常有很多这个多重抗药性的一些细菌抗生素很难杀得死，这些是我们医生比较怕的。但是以 A 型链球菌，以现在流行的这个食人菌来讲，其实它抗药性的比例其实蛮低的，一线的抗生素下了，大部分治疗效果都不错所以我觉得这是大家在面对这些细菌上，医生也比较不担心的点。那它很容易传染嘛？因为人家说日本大爆发对，应该是说它的传染方式主要就两类因为我们刚刚讲它第一个它会造成我们的咽喉炎嘛 ，A 型链球菌的咽喉炎，染病的这个小朋友或大人咽喉就会有这个细菌所以它会跟一般感冒的传染方式类似，会经过飞沫，把东西全部喷在他脸上那个人又没有戴口罩，可能就因此会传染这个 A 型链球菌的咽喉炎。那另外一个就是皮肤啦因为有一些蜂窝性组织炎，假设它真的这个皮肤它发
炎了，带菌量比较多哈，啊，可能又碰到其他人啊，那个人又没有洗手，又这个摸了他的伤口，又去抓东西吃哦，当然有可能会感染了，啊，所以其实基本上它不外乎就是透过飞沫或者是接触一些皮肤伤口传染哦，所以我觉得大家如果真的去日本哦，你就注意勤洗手，然后喷酒精也可以哦，酒精其实也可以消灭 H5N9菌哦，然后湿洗手、喷酒精，然后戴口罩，其实我觉得就可以把这一类的传染病的风险降到最低这样子哦。哎呀，台湾人很常去日本，那为什么台湾没有大流行啊？台湾的为什么 H5N9菌没有大流行？这是个大宅问。其实很多医生都在猜啊，因为就是台湾的医生或者是台湾的开药的一个习惯，蛮喜欢加抗生素的。對已经把它挡掉了，对，就是地线就直接把它全部灭掉了。反正大家听我那么多集数，你就知道说，其实我个人的观点是觉得，就是面对感染哦，你真的怀疑有细菌感染才去下抗生素。但是我必须讲，在台湾的一个医疗环境里面，其实真的蛮喜欢开抗生素的。而且我觉得这个也跟病人有关，还有病人会要求，对，还有病人会要求医生开抗生素。你说是医生的错吗？也不是，我当医生。当至少这几年来，我真的是遇到很多次，我不想开抗生素，病人还会给我敲碗拍桌，医生你一定要开抗生素给我，不然我不会好。对，然后你一开始你还会保有理智，跟他用逻辑说，你这个是病毒感染哦，你吃抗生素没有什么用哦，你这个吃抗生素你一样走完这个病程，抗生素只会对你产生副作用而已，我就是要抗生素哦。遇到这种状况很多次之后，你就会妥协哦，医生我要开抗生素，嗯。好的，对，然后我可能就会真的开始了。我必须说，这次就是我经过那么多年我的妥协。对，所以我觉得台湾目前这个环境，不管是医生也好，不管是病人也好，或者是他们的互动的结果也好，最终导致对台湾的医疗院所蛮喜欢开抗生素的。对，然后听我刚才讲，你就知道这个 A 型链球菌这个细菌，它对抗生素其实没有什么抗药性。所以在台湾医生比较常开抗生素的状况下，你常去医疗院所可能拿药就有抗生素，哎、欸，吃了这个 A 型链球菌就挂了、嗯，一不小心就把它杀掉了，一不小心就把它杀掉了。所以它可能正要准备在台湾造成大流行吗？哦，然后就挂掉了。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在台湾这个环境下，所以造成它比较不会造成大规模流行的原因，这是目前医界的猜测啦。败给医疗体系，对对对，败给医疗体系，来到台湾这只菌就该死哦，怎么到处都是抗生素，然后就挂掉这样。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有可能的原因。哎、欸，那哥，那现在去日本啊，除了这个病之外，还有要防什么样的疾病吗？嗯、我稍微看了一下新闻，好像说，但日本除了这个 A 型链球菌之外，还是有一些就可能比较接近普通的一些疫情的流行，比如说肠胃炎嘛，肠胃炎这个大家就是一定要勤洗手的嘛，然后好像也有肠病毒吧，而且这边要提醒一下，虽然说我们刚刚讲 A 型链球菌它喷酒精是可以杀得掉，但是大部分可能肠胃炎的一些病毒或者是肠病毒，这两个是不一样的东西，一个是造成肠胃炎的病毒，然后另外一个是肠病毒，反正这个家长应该都很熟悉，我就不特别解释了。针对这两种东西呢，这个喷酒精有时候就不一定有效，所以大家出门在外，特别去国外旅游，我还是觉得就吃东西之前你还是湿洗手比较好，因为湿洗手配上肥皂它还是可以去清除掉大部分的病原体、哦、啊，如果说真的没有办法湿洗手，你就喷个酒精，至少可以挡掉可能60%-70%-80%的病原体、哦、但是可以湿洗手就湿洗手，不管是这个肠病毒、肠胃炎、哦、A 型链球菌，或者是流感 COVID、哦、现在可能各个国家都有啦、哦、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如果去外国玩，然后觉得真的比较担心，就是注意好防疫措施、哦、就是洗手、口罩，大概就是这样子、哦、啊，当然如果你真的比较担心去那边染上一些状况，你就是去请你的家庭医师或者是去药局备一下出国的用药。关于出国要备什么药，欢迎收看我们之前出国备药那一集，有非常详细的跟大家讲说出国带哪些药品，包准你就是去那边就算有什么症状都可以得到缓解这样子。哎、欸，刚好现在暑假也要来了。哎、欸，对对对，记得回去看那部影片。疫情流行期间，你需要维持 2D 上让你保护力 up。哎、欸，当我们没办法每天晒太阳，又该怎么办呢？此时你就需要药师介绍的维生素 D3。那药师健生活的维生素 D3 是采用瑞士大厂原料来源啊，每一滴有400IU， 两滴就有800IU， 每一滴到两滴就满足孩童到大人的每日日常所需哦，才是物超所值。赶快点击下方的连结，然后输入我的折扣码 BLUEPINK， 还有9折优惠，维生素 D3 补起来。好的，那这集就到这边啦、啊，刚好就是蹭上这一波，就是日本的食人菌。那总之，这只菌真的不是什么新兴的传染病哦，不是像可能几年前的 COVID 以后说什么突然冒出来，没有，这只细菌已经很久了哦。那可能是最近日本的一些关系造成一些爆发。那相信听完这一集的讲解，大家就会比较放下心啦哦。那总之，如果真的需要备药，就去找你的医生稍微去准备一下。我相信大家出国玩都可以玩得非常开心。好的，那喜欢这类医学碎碎念，欢迎持续订阅，我们就下集再见喽，大家拜拜。